好欢迎大家收看由 DT 大数据梦工厂推出的大数据 IMF 传奇行动绝密课程面试系列的第139课。我们今天要回答大家的一个问题是，如果说我们的2个 RDD 进行操作我们这边就说是 join 操作，它的数据量都非常大，而且倾斜的 K 都非常多。那数据量非常大，就无法把其中的一个 RDD 进行广播出去。我这边说广播 RDD 是指广播 RDD 中的数据那如果倾斜的 K 非常多就无法采用我们的上一节课中跟大家谈的内容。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其实这也可以构建出一个非常不错的一道面试题。我们在这节课中就回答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我不知道有没有朋友遇到过这种情况。如果说有朋友遇到过这种情况的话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你有没有遇到过2个 RDD 进行交易操作的时候，大家数据量都非常非常大，而且倾斜的 K 都特别多的情况。可能很少朋友遇到过这个遇到的不太多，这个其实是跟它的场景有关系的。我们一般发现这种场景往往都是由于我们进行更大规模的一种数据处理例如说微信它上面有海量的数据，或者说淘宝上面也有海量的数据。那如果说我们进行全网扫描的时候，就极有可能遇到这种情况，因为可能说它的热点特别多，热点可能成百上千甚至上万个热点。好这个是跟大家做的一个说明那我们该怎么做呢？我这边分享一下桌面。或者说大家也可以自己举一些自己认为可行的想法。我现在的声音的状态完全是纯天然的声音，就没有加任何效果，这边没有说这种配音效果，也没有说这种低音效果或者其他伴奏所以我的声音天然的音质是非常好的。不过这个话筒还不能完美的呈现出来。好就是我刚才说的这种情况，有没有朋友提一下想法？张伟能否非常清晰的听见声音？嗨，张伟。大家都可以很清楚的听见声音是吧？好，我们有2位张伟。
啊，零分这边提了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是通过特定的方式，把大规模的数据切割成为相对小块的数据。那如果是这样的一种思路的话，这就涉及一个问题，就是如何切割的问题。由于它的倾斜的 K 特别多，那你可能要切割成几千份了，甚至上万份。这个其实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恐怖的工作量。魏光说要进行采样，这个采样要怎么做呢？你现在就在想我是一个面试官，然后再跟你谈这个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大家就探讨一下嘛。这个神在说使用随机数前缀和扩容 RDD 进行教育魏光说加上随机数，看来无论是神在还是魏光大家都赞同一种方式，就是要有随机数，是吧？我们不要执着一种结果，我们想一下的原因是什么？倾斜的 K 很多，那我们是不是说每个倾斜的 K 我们都要解决掉它的问题每一个倾斜的 K。其实这个问题解决的时候 OK， 那你可以从一个 K 怎么去解决它数据倾斜去考虑，然后再想有1000个倾斜的 K。 那我想问一下神在为什么说要加随机数前缀，或者说魏光也可以跟大家谈一下为什么要加随机数前缀。就是我们考虑清楚为什么，这个其实是更重要的一件事情我把大家的想法先写一下至于对与不对是另外一回事儿。好已经有朋友提了一个想法，之所以有随机数，是为了把这个倾斜的 K 数据打散。采论我这边先说一下问题吧。2个 RDD 数据都特别多，且倾斜的 K 成千上万个，该如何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那这个问题也可以很清楚的看一下，也不是说很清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去看你有没有超大型的Spark 项目的经验。
好，那大家初步的想法，在倾斜的 K 上面加上随机数，该想法的原因。下符的时候，把 K 的数据分散到不同的 task 中去。我把它拷一下。大家能够听见我的键盘敲击的声音吗？如果有一些不正常的声音，就是随时跟我反馈一下。这个能听见键盘敲击的声音。昨天听不见是吧？有任何情况都随时跟我说一下。你现在的反馈很重要，因为调音师还在这边，我可以随时跟他反馈啊。好，这个是大家的有这样一个想法，我觉得这个想法会非常好啊，就是在倾斜的 K 上面加上随机数下发的时候把 K 的数据分散，因为你加上随机数了嘛，把 K 的数据可以分散到不同的 task 中去。不过这个想法有个前提是吧？这个前提是我们要知道哪些是倾斜的 K， 对吧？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样？那如果说我们倾斜的 K 有成千上万个的话，你这个时候还要不要知道有哪些 K 是倾斜的呢？那显然就没有必要嘛，对不对？但是现在的 K 倾斜的 K 非常之多，成千上万。所以，如果说采样找出倾斜的 K 的话，并不是一个非常好的想法，对吧？这里面有没有扩容的事情啊？我们现在说加随机数这件事情没有说扩容了。大家想我们该怎么做呢？不过大家其实基本上都已经认可了一件事情，这件事情就是我们要加随机数，是吧？为什么加随机数呢？因为下发的时候可以把 K 的数据原先倾斜的 K 的数据分散到不同的 task 中，对吧？
但其实我们推论的时候，我们发现还是行不通而已。魏光这边说，魏光这边怎么说的？魏光这边说，正常的 RDD 进行 n 倍按顺序扩容。谢标的观点是随机前缀加上扩容 RDD。随机，好像大家现在都提到一个扩容的问题。扩容，那扩容怎么操作呢？首先我们要说一下为什么要扩容。首先，什么是扩容吧？好我们这边有2位同学都提出了扩容。那什么是扩容呢？魏光这边说是按倍按顺序扩容，按顺序扩容，这个你应该找不到顺序吧？就是我现在想知道的就是怎么进行什么是扩容从字面的意思来看，扩容就是把我们的这个数据，假设原先是以10亿条数据，然后变成1000亿条数据，对吧？例如 RDD， 我们一定要想透彻，原来是10亿条数据扩容后可能变成1000亿条数据这个就所谓的扩容。其次，如何做到扩容呢？刚才林峰好像给了我们一个算子是吧？flat map。不过我们从这个教育的角度想，它应该 flat map to pair 的方式，对吧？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因为你后面要进行教育操作，您分享一下，是不是我们要一个 flat map to pair 算子当然这个其实无所谓了，你自己也可以弄一个 tube flat map 本身，你自己也可以弄一个 tube， 好吧？我们就按照您分的这个想法吧。在这个 flat map 中，对要进行扩容的每一条数据都通过随机前缀变成 n 条数据。这个例如变成，大家说扩容的时候变成几条数据？还是说我们可以随便变？
随便是吧？随便不行，不是要按顺序来吗？哎，这个顺序，就是我觉得可能有小朋友有必要解释一下，这个所谓的顺序是什么？补充一下。问题可以随便n 的值可以随便取吗？我看一下，好像有2个同学都说到了顺序的问题啊。我不太清楚，就是您所表达的顺序的问题是一种什么样的顺序啊？那这边有朋友说，根据 core 的数据而定。根据 core 这个要考虑一下 core 我觉得这个还是可以的，需要考虑当前程序能够使用的 core 的数目。那除了这个因素呢？扩轮的时候加随机数。哎，我现在要向大家确认一下，扩轮的时候是不是要加随机数呢？这个好像有不同的同学有不同的想法，那所以我们要不要确定一下是要还是不要？我们现在先不谈其他的，我们就谈一个 RDD， 我们对它进行扩容。你要明确一点，所谓扩容就是把原先的1条数据变成5条数据、10条数据、20条数据，对吧？这个是我们扩容的概念。所以我们这边补充一下，就是一定要理解，把该 RDD 中的每一条数据变成5条10条、20条等。OK， 那如果我们是把每一条数据都变成5条数据、10条数据或者20条数据，好像这个加随机数不行啊。加随机数好像跟我们的这个
把一条数据变成5条、10条，或者说20条，好像没关系是吧？哈哈，好，那大家就共同得出一个结果，我们不是加随机数是吧？好，那我们就把这个地方修正一下，每一条数据都通过这个一到 n 个不同的前缀变成 n 条数据这个没有问题吧？您分享一下是不是这样？那我们这样就把每一条数据都变成了 n 条数据是吧？所以这个不是随机数，对不对？跟随机数完全没有任何关系啊。哎，那我们这个跟随机数没有任何关系。我们把它的一条数据假设变成了20条数据的话，这样会不会说缓解减轻数据倾斜啊？那当然会了。为什么？因为你把它加上了 k 就不同的 k， 是不是把我们原先的数据可以分散到不同的 task 里面？好，大家一定要想清楚原理啊！我们现在讲的都是这个比较高级的内容，这些内容你掌握对你无论是面试还是说实际生产环境解决问题都很重要。好，那我们这个问题已经确定了，那我们现在再回到我们刚刚问的问题 ，n 的值可以随便取吗？举个很简单的例子，什么叫随便取？例如我们上一节课我们说有一个 k 是特别倾斜的 k， 那我们在另外一个 RDD 中找出这个倾斜的 k 对应的 value， 我们找出了这个对应的 value 之后，我们一般加的那个随机数可能是特别大，是吧？它那个也不叫随机数，就是把它一条数据可能变成1000条数据，或者说5000条数据，对吧？那我们现在我们这个地方的 n 这个数字可不可以变成1000？我们一步一步来啊，大家要想一下为什么。当你想的过程中，其实就是对我们前面的知识的一个运论的过程。好，我看一下大家的说法。这边有直接看一下0分的问题，有点不理解，扩容解决数据倾斜会增加计算时间还是降低计算时间？扩容解决的第一个问题是算不了的问题，不是说扩容，就是我们现在解决数据倾斜要解决的第一个问题其实是能否跑起来的问题啊，就是它不会给你搞一个 OOM 或者之类的。然后至于是增加计算时间还是降低计算时间，这个就看你实际对这个参数的设置。所以对0分提出的问题，我的回答是，我们首先要从不可运行的状态到可运行的状态，然后在可运行状态的基础之上，我们更多的才会去考虑这个计算时间。
那我们这边有位同学不知道这怎么读啊 ？OK 直接加随机数不行吗？为什么要扩轮？那直接加随机数，那你直接加随机数，你还可不可以进行校引操作？大家想一下，直接加随机数不可以了，对吧？谁都不认识谁了，那你的 K 很多时候你的 K 可能就不一样了，对不对 ？OK， 大家想一想，所以你直接加随机数不行，对吧？我觉得我应该跟你回答的很明确了。好，扩轮100倍 ，n 是1到100，要跟前面随机数前缀能够校引起来才行啊。不错，神在的这个说法还是比较符合实际情况的。科里昂在这边提出说，进行扩轮 n 倍，事实上 RDD 是加 n 以内的随机数，维度 RDD 和42的 K 要对齐，维度 RDD。这个维度 RDD。我们现在还不谈这个随机数的问题，我们现在聚焦于我们这一点。谢标这边给了几点，将该 RDD 每条数据都打上一个 n 以内的随机数，同时对另外一个正常的 RDD 进行扩轮，将每条数据都扩轮成 n 条数据，扩轮出来的每条数据依次打上我这边说是1到 n 了，如果你这边从随机数的角度讲，那就是0到 n 减1了，对吧？好吧，我们说0到 n 减1吧，修正一下这个量，它也是 n 条数据了。这个不是0到 n 的前缀啊，最后将2个处理后的 RD 进行校引。我觉得谢标的这个说法还是蛮经典的，把它考过来。我们最重要的是要思考背后到底为什么，直接看一个结果，这对你没有任何作用。就像你直接看一本《道德经》一样，或者直接看一本圣经一样，对你有没有作用？没有作用。好，所以还是大家说的想法都不错。那现在我们还是要考虑一下 n 的值是否可以设置成1000。这个不可以，对吧？为什么不可以啊？不可以的原因很简单，你的数据量本身就很大嘛。你把它设成1000，你试试，你把数据规模又暴增了999倍是吧？就变成原先的1000倍，对吧？对不对 ？OK， 所以答案n 的数字一般不能够取的特别大，通常都会小于50，否则会
磁盘内存和网络都会形成极大的负担。例如会造成 OOM。 好，那其实我们一般设成5倍啊、10倍啊、15倍之类的。这个数字的大小除了影响我们的磁盘、内存、网络等，还会影响什么？大家想一下，还会形成什么？声音有点时断时续的是吗？现在没问题是吗？我们这边我们这边有位同学说，老师能通过示例演示对比一下优化的前后效果吗？然后通过演示的效果结合理论来讲，不然就这么只是讲理论想法而已，而且对大多数人只是记住和少量的理解而已。我想跟大家确认一下，就是我们现在谈的这个东西，你是否是觉得是一种只是理论和少量的理解？我觉得我们授课有一个特征是从后往前推，然后从前往后去做的。如果你觉得这个是理论或者只有少量的理解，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你对 Spark Core 掌握的不好。OK， 那我们说所有 IMF 成员都必须精通 Spark Core 的部分。那第2个原因就是确实，如果说现场给你演示一下，这个效果会更好。这句话就好像说，爱因斯坦给你搞了个E等于 mc 的平方。OK， 你跟爱因斯坦说，爱因斯坦你给我们演示一下 E等于 mc 方的实际效果，我们可以更好的理解。我相信你应该理解我对你的这个疑惑的2点，对吧？好，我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看代码。看代码这些东西我们在后面都会在蘑菇云中我们都会实际演示的。9月1日开始的蘑菇云，因为假设说我们现在演示，而且你这边要很大的数据量前后它会有一种对比，这时间控制不了了。好那我们继续。好，这个 n 的这个数字的问题我们也解决掉了。
那对这个 RDD 进行扩容之后，前面的同学，我看一下这下面的这说法。这个说将一个 RDD 打上一个 n 以内的随机数，好吧，我们说接下来。将另外一个 RDD 的每条数据打上 n 以内的随机数，同时对另外一个这个就去掉了。那最后将两个 RDD 进行校验操作就可以了，是吧？这样确实是可以了。不过刚才有个问题，大家其实还是没有回答我，就 n 这个数字取成10和取成1000。n 这个数字取成，我问你的这些问题啊，都是你要思考的问题，也是一个非常高级别的面试者都极有可能问你的问题啊。取成10和取成1000，除了 OOM 等不同以外，是否还有其他的影响呢？大家想一下。取1000，取1000为什么 OOM？你这个内存中这个并行的这数据越来越多嘛，它处理的数据规模更大嘛。单个任务这个处理的数据规模一般也会变大，这个是 OOM 的原因啊。任务执行的这个批次是另外一个因素。好，我们想一下其他的影响。非倾斜的可以被无辜的扩容了。这个确实是你只要扩容的话都会有这个影响，而且你的 K 本来就没有倾斜，哇，你变1000倍，这个是有点浪费啊。那除了这个，还有什么影响呢？其实还 n 的数字的大小还会对数据倾斜的解决程度构成直接的影响。大家想想是不是啊？因为你这个做数据倾斜，我们有假设上千个倾斜的 K 的话，那你把每个它扩充5倍的话，你这个可能只是某种程度的缓解它的倾斜程度，对吧？某种程度上
缓解倾斜程度。所以数字小有个好处就是省磁盘、省内存、省网络。那数字大有一个好处就是更好的解决数据倾斜的问题。所以这个有一个平衡点啊。对，这个 n 越大越不容易倾斜，把这个考一下。但是也会占用更多的内存、磁盘、网络，以及消耗更多的 CPU。这个消耗更多的不必，再加个括号吧，不必要的消耗更多的 CPU 时间。好这个我觉得我们这边说的是非常非常透彻。那转过来我们写一个模拟代码吧，这样你会进一步清晰一点。这个跟你的计算资源有关系啊。模拟代码，RDD1和join RDD2。那我们这边对 RDD2 进行一个 flat map。 操作。这边我就随便写一些代码，我们不要严格的按照它的语法。你在这边可能会弄一个 for 循环，对吧？这边大家对这个 n 越大越容易造成 OM， 这个事情不太简单的吗？你就从一个傻瓜的角度去考虑吧。OK， 你数据规模1P 的数据你觉得你什么时候能 OOM 啊？你觉得是1G 的数据规模会出现 OOM， 还是1P 的数据规模会出现 OOM 啊？这个我很困惑的是，大家为什么会对这个 OOM 会有疑问啊？因为好几个同学都在问，这个应该没什么疑问吧？当然我刚才举的是一个极限情况，那从一个正常的角度讲，你把数据n 变得特别大，那每个数字假设都变成1000条数据的时候，这时候它就分配到不同的 task 中，是不是每个 task 处理的数据就更多了？那每个 task 处理的数据都更多的时候，你想一下吧，你在内存中 executor 中，你假设同时跑100个 task， 你觉得容不容易出现 OOM 啊？原先没问题的嘛，现在你觉得原先你可以处理100个 ，OK， 现在还是处理100个，然后数据规模变大了，是不是容易出现 OOM 啊？
啊，这个应该没什么好想的，对吧？我觉得大家对 OOM 这件事情有疑问，令我很好奇啊，是不是啊？好吧，这个不说了。这个我就直接是 E to N 了或者 E to 10吧，随便说。那我们这边在循环的时候，就弄个弄个下划线，你想弄什么无所谓啊。然后就是我们具体的这个 atom 元素是吧 ？atom，OK，这个是 RDD 2的问题啊。那然后这个 RDD 1，OK， 我们进行个 map 操作就行了，因为我们对它进行加一个随机数前缀。我深刻的建议就是大家现在一定要复习一下我们讲的精彩绝伦的18 core 的内容。random， 我们这个随机数 random， 这里面就10吧。那每次这个 atom 就那个 random 的这个值，然后是 atom， 好，这就完了是吧？RDD 2。RDD， 好，最后再把它们两个校一下。RDD 11点join RDD 22，其实这样就可以了，是吧？那join之后肯定会产生个结果嘛？result， 对吧？然后你再对这个 result 进行个 map 操作嘛，它肯定是 key value 的形式了。OK， 这边 item， 你可以那个 split， 这个是你自己去弄item 的第一个元素 item 下划线1吧，就那个 split 之类的 split 之后，然后你直接取第二个元素就行了，就把前缀去掉，去前缀。好，这就得出了最后的结果。现在我们是不是把我们的思路通过代码的方式非常清晰的展示给大家了？有没有 ？K 变呢？这个当然能join，当然能join，因为我们在 RDD 中每一个这个 K， 前面都加到这个应该是0到100到9 ，OK， 0到9这10个数字，然后 RDD 1中呢，它会加一个随机数然后进join的时候肯定有一个 K 是一样的，对吧？肯定有一个 K 是一样的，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
那就进行教育嘛，是不是得出你的目标结果？然后你再去掉前缀就 OK 了嘛？有没有啊？有的，对吧？现在有没有彻底理解？我觉得第一，我谈得很透彻；第二，我也谈得很具体啊。你这边你把 K 去掉就行了嘛？就不是，是把 K 的前缀去掉，这跟你原先的结果是一样嘛，对吧？不影响结果。我这边已经说了，去掉前缀，大家应该很清楚吧？要去掉前缀。好，清分，应该彻底明白吧？好，我觉得这个如果是面试题的话，应该是一个相对比较高级的面试题，它可以看出来你有没有做过这种相对比较大规模的一些项目啊。刚才我们的同学一再说，老师最好演示一下这个其实我也很想演示啊。如果说我们每讲一个性能优化的内容，我们如果都演示的话，我觉得关于这个性能调优部分，也应该需要讲到8月中旬的样子了。OK， 好但是在我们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中，这些东西肯定都要经过现场演示的。那我在这里呢，也强烈推荐大家加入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那如果你是 IMF 成员的话，我们有升级的方案小小也告诉过大家。那如果你是版本定制班的，那就没有任何问题了。版本定制班你不需要交任何费用，可以学一切，免费学一切课程好，那这个蘑菇云行动肯定是最实战的内容我们有很多的模块基本上你学完这个课程，你相当于具有一线互联网公司至少3年的大型和超大型项目实战经验。那你一定至少是你在 BAT 中一定至少是资深 Spark 开发工程师你在 BAT 中就百度、阿里、腾讯，我敢跟你打赌OK， 我敢跟你打赌，一定至少是 Spark 资深工程师如果你不是的话，这不是你们的错，是 BAT 的错。那大家加入这个 IMF 加入我们大数据 Spark 蘑菇云行动呢这个前面1000名报名只需要5980块钱就行了，原价是19800。那大家可以通过我的支付宝转账，也可以通过这个微信2维码扫描，好不好？那我们今天初步就到这里其实我也再想跟大家补充一点像这样一个问题，如果即使你在企业中解决，一般情况下，你觉得你至少是不是要1天才能解决掉？就你解决我们今天说的这个内容，假设你是个高手的话，你觉得你需不需要1天的时间？那需要1天对吧？那你让老师1个小时既讲思路 OK 又说得很透彻，然后又再给你演示一下没听个课给1年也未必能解决
我跟你说的这个是很实际的东西啊。就像以前有个同学好可爱我们说我们 Spark Streaming 讲了2个多月的时间，他说为什么要讲2个多月的时间？难道一节课讲不完吗？这个就好像你问一下爱因斯坦，说理解这个 MC1 等于 MC 方这个东西需要多长时间？他跟你说这个东西应该需要几年时间吧，或者是5年吧。那你说1天能不能理解啊？好吧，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内容。好，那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强烈推荐大家加入大数据 Spark 蘑菇运行盾，9月1日，让我们共创传奇。谢谢大家。